各位观众老爷，大家好。今天呢，我们来开一个箱。大家也看到屏幕上这个就是来自俄罗斯 AW 品牌的兽人摩托。熟悉 AW 的观众应该知道，他家的兽人一直都是主打产品。在2020年的时候出过一辆3轮的兽人摩托，当时就是一个爆款。这一套呢是4辆2轮摩托，我们分别看一下。首先是这个零件最多的 BOSS 呢，穿的是皮马甲、皮裤，背后还有钉子。它的这个肌肉的刻画呢，也是 AW 一如既往的风格。头雕方面 ，BOSS 给了2个头，一个是这种露脸戴眼镜的，还有一个头雕是这种面罩遮脸的。可能是技术原因吧，它这里是一体的一个面罩。如果做成分体的，效果上可能会更好一些，当然那样成本就会更高。右手呢是一个扶车把的手型，左手这里给了替换，有几种武器可以选择，有这个炼巨剑改装的斧子，还有这个带弹鼓的手枪，还有这个2个齿的动力爪，还有一把刀。再来看看车，它的车身和后轮是一体开出的，可以看到后轮是非常的宽。这是它的前叉，上面有一个圆形的车灯。这是它的排气管、前轮。它的车上呢是带2个车载机枪的。而且可以看到这个机枪的枪口没有直接开出来，说明是可以替换的。还有一些兽人标志性的这种铁板、尖刺这样的装饰性的防御啊。这里有一个兽人的骷髅肩甲。我们再来看第2个骑手啊。他跟这个 BOSS 是穿的差不多的这种服装，只是上面多了一些尖刺。腿部呢有一些铁链和这个子弹的细节。他的右手和这个车把龙头都开到了一起。左手也是可以选择手枪或者这把小匕首。这是这辆车的，这叫什么？后摇臂。这个不太懂摩托车啊。有懂的老哥可以科普一下。也是有这种排气管的零件。这是它的前轮，这是车的前叉，然后前叉前面可以看到还有2个这种刀刃。我们大概把这个前叉和前轮组合一下看看。对，就是这个样子。再来看第3辆摩托，还是先看骑手。这个骑手呢，上身是裸着，没有穿衣服，有这个铁链捆在身上，还有一些这个刀疤的细节。腿呢就比较普通，和其他几个保持一致。他的右手也仍然是一个握车把的造型，左手也是可刀可枪2选1。他的车身和后轮也是开在一起的，两边各有3个排气管。这是它的龙头，可以这样和车身组合起来，然后把它的前叉带前轮这样装上，就是它的一个完整的车型。再来看第4辆车，骑手上身是没有穿，挂了一个5杀的战绩牌，然后有背带裤，有中分吗？然后下身就是他们的统一着装的裤子。这辆就不一样了，它是左手握车把，并且这个车把和前叉和手都开在了一起。
右手呢就也是刀枪2选1。这辆车的分件比较碎，可以看到这个是车的座椅和龙头，这样装好之后再把它前面的减震装上。它的后轮也是单独安装的，这里还附带了一把小匕首。这个小袋子里装的就是 BOSS 车上车载机枪的枪管，是可以替换的。因为看得比较清楚，这包就不拆出来了。我们来看这一包，这一包就是后3辆车的头雕，它装在一起了。有这个面罩头、戴眼镜和防毒面具的头，这种蒙眼头，戴骷髅面具和围巾的头，这种裸头，戴钢盔和围巾的头，还有这种独眼的头。这里面还有一个小的跳跳。这一袋呢，就是 BOSS 车上的一些细节，有各种管路的刻画。这里有一个趴在油桶上的地精，地精的头部在这里。这一包呢，就是 DLC 内容了，也就是需要加钱购买的，是2个地精。一个是这种抱着油壶坐着的这样一个姿态，还有一个抓着舱盖起飞的这样一个姿态。他的这个表情也是非常的传神，舌头歪向一边。这是另一个头蒙着面。底盘就是4个普通的椭圆形底盘。以上就是本次开箱的全部内容了，喜欢的朋友请一键3连，我们下期见。